我却原谅了你，像海洋原谅了雨。一直到那天，他带我去忘忧谷，我才知道，我所想的忘忧谷，其实是忘忧谷。你不是说忘忧谷吗？是啊，这里就是忘忧谷啊。可是，你不是说你心情不好的时候你都来这里？我是这样说的啊。但是这里不是忘忧谷啊。是你自己把它想忘忧谷的。忘忧谷。玫瑰若不以玫瑰之名，却一样芬芳。你听过吗？我知道啊，罗密欧与朱丽叶第二幕第一节嘛。对啊，为什么都没想到呢？重要的不是事情本身，而是它的本质。正如我现在正爱着一样，如果不是因为他的笑，如果不是因为风吹过他的发，我怎么知道我的心正为他而跳动？想来这里看海吗？是啊，很美，你不觉得吗？在这里看着看着，好像什么烦恼都没有了。你怎么会有那么多烦恼？我想比较多啊。怎样？你今天不是要来问我这个问题的吧？对，其实我是要跟你说我你要离开了是不是？你怎么知道？就有这样的感觉啊。你总有一天一定会离开的，就像这片大海一样吧。表面上看起来随波逐流，但心里一定有一个目的，非满载而归不可。我一定会回来的，请不要做承诺，答应我，你的第一课，请不要随意做承诺。这世界上的事情远比我们想象中来的复杂。我也不知道该送你什么，但是它承载了我的千言万语。却原谅了你，像海洋原谅了雨。我走了，你自己保重。这种告别我可不会。下流动着语言，说我已原谅你，幻想没了身体，想挣脱地球的力，虚无的漂浮在温暖的夜空里，灵魂不再悲泣，夜空亮起你的星星，颜色多美。
但是它承载着我的千言万语。他走了之后，我的忘忧谷竟真的成了忘忧谷。